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dam， 今天我要开箱五件 T 恤，继上上天我在三月底去日本东京所买的 The Kenzo 的四件衣服，这次是五件，有 Human Man 跟 Ben， 一样都是 Nico， 满满的 Nico。好，我在日本的涩谷买的。日本当地的一个购物资料，三个 size 的版型都是 medium fit， 就是它是很中等版型，下摆偏短。一件白色是帮我朋友代购，然后我是黑色的。好，再来第二件，所以我这件呢，鸭子的现场尺寸是2XL， 因为它就穿起来是非常 oversize。三件呢，我就折中 size， 刚刚是一个 L， 一个 2XL， 所以我这个就挑了一个 2XL， 猫头鹰的，新的哦，这个是四月中出的新的，再来是 Bap， 这个 L 穿起来可能就是微宽松这样，主要它背面。Human Man 它就是比较水洗布天竺的那种，所以看起来是有点旧旧的，有点穿起来是蛮舒服。但是 Bap 一样是走磅数高的那个棉质 T 恤，试穿的。Yeah.